肉，然后双蛋黄五花肉，还有五五五花肉霸王粽，还有是双板栗五花肉啊，宝宝们，嗯，一个是双板栗的，你看这个有板栗啊，它这里还会有一个板栗啊，就是它头一个尾一个啊。呃，每一个粽子宝，宝宝们你掰开去看哈、啊，全部都是带有这样的长条把子肉，看到没有？长条把子肉，肥瘦相间的肉啊，宝宝们，没有全肥，没有全瘦，就是这种瘦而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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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柴，肥而不腻的这种肉，看到没有？而且厚度很厚的啊，看到没有？ 它这个肉哈长一点的，可能它就它就那个薄一点，然后厚一点的它可能就就窄一点，就短一点啊，就这样的饱满，宝宝们都是这种大块肉哦，大块肉贼香，而且它是但咸淡适中，不会齁咸，宝宝们啊不会齁咸，这是双板栗的，还有两颗板栗的啊，嗯。 都有两颗板栗的啊，不会齁咸，贼好吃，贼好的，的正宗的嘉兴粽啊。平常你平常爱吃甜粽，你可以试试这个咸粽，很好吃。线下去买这种小肉丁、小肉末的咸粽，是不是都得要你个多少钱？十来块、二十块的，对不对？咱是这么长条把子肉的肉粽，是不是都得,得要你二十，至少二十块钱一个？二十块钱一个的，两个话得四十，对不对？四个的话得八十，对不对？来，今天在小鱼这边四个不要八十，只要五十九块九，五十九块九四个。今天再加两个，到时候。 六个粽子,个粽子花十块钱一个合适吧？来，练好你的手速，今天再加两个，直接到手八个粽子，花七块多块钱一个。来一号链接，一号链接开价三米盘给力！咸粽哈，不是甜粽哈，端午节还有一个月，那里大半大概是不是宝宝们啊？<唉>然后你们可以提前备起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家里人经常吃甜粽的话，你也可以尝试一下，今年也尝试一下新口味，<闲>对不对？咸粽,粽啊，这个是梅干菜的啊。嗯 家里人尝试一下，我觉得家里人都会很喜欢吃这个的。是的，我吃了这个肉粽之后，我再也不想吃。看到吗？这个每一条，你看每一个粽子里面，它都有这种长条把子肉啊，都有这种长条把子肉，贼香哈！这个长条把子肉，它不是那种特别腻的啊，那米也是软软糯糯的。然后的话，这个这个粽叶加上粽叶的香味儿啊，贼下饭。为什么不理人？这没看着宝宝。哎、你要是小黄车自己去拍了。我没看着，你要是那个啥的话，你可以那什么。 哇，这是抖抖音上找我聊天行不行？对，五百单没有了、啊，五百单没了。<对>来再加五百单哈，宝宝们，小英仔的这个端午节正宗嘉兴粽哈，一号链接。我的加好了，给拍了，给定。五十九块九到手八个粽子啊、哦，到手八个粽子啊。哦、你也可以提前拍一个，收到货回家好吃，真马上也就过端午节了。嗯。你招待亲朋好友的时候，你就拿出来这个给他吃，多合适啊！嗯、一个吃的饱饱、嗯、<克>的，真的，二百五十克。 雅琪，我不知道你说啥宝。他他问青姿，清姿是吧？青姿、嗯，亲等会儿我跟你讲啊，待会等一会儿。一千了没有啊？一千了没啊？<对>来清一下库存吧，不讲了，宝宝们。提出来五十，给你拍了，给力<练>！<了>这个常温下储存九个月的保质期，宝宝们。

听说后面那位已经飘了，是真的吗？那你非得听说干啥？你自己看不行吗，宝宝？为什么从别人在那里去去去想着听听别人，人家说啥你都信呢？对不对？希望你们都关注我们一下啊！飘不飘的，咱说实话，自己都都有眼睛啊！我希望你们都是从自己的眼睛中,中了解我们，并不是从别人的嘴里去了解我们，好不好？感谢大家啊，谢谢！确实飘了。 阿飘，阿飘，阿飘，还有什么阿飘？再加点水来，没有汤了。还挺好吃的！之前咱们卖过这个黄果树的啊，黄果树的就是这个脆骨粉。 那以前卖的是袋装的，对不对？现在他们出桶装的了啊！桶装的话更方便一些。它里面这个粉呢，它这个米粉包呢，它是米粉包哈，不是那个红薯粉，它是用大米和玉米淀粉制作而成的。所以说这个粉会很会就是会很 Q 弹，而且的话你会发现就是这个粉哈，越吃越多的感觉，就吃不完的感觉，就是量超大。一泡完之后量超大，真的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底汤包，这个浓缩汤汁的嘛，是番茄。 加一点麻麻的口感啊，番茄加一点麻麻，一定微微辣啊。然后一个豌豆包，还有一个脆骨包。脆骨包就是它里面还有脆骨啊，看没？它里面有这个猪脆骨啊，吃起来脆脆的啊。猪脆骨一包，很好吃，而且这个粉这个量是真的大啊。半夜饿了可以去直接去吃，或者是这不想做饭了，直接开水一泡就可以啊，超级方便啊。一桶总重量一百六十五克，线下去买的话，这一桶。 啊，一百六十五克总重量啊，总重量，啊。来这一箱看一模一样的啊，宝宝们一模一样的黄果树，三十九块九毛钱是六桶的啊，三十九块九六桶啊，三十九块九六桶。今天在小鱼的直播间，同样是六桶，不要三十九块九，二十九块九也不要，直接开价十九块九，9, 一号链接。一号链接开价三九八，给力<了>。它是那种番茄的，然后带点麻麻的味道，非常非常好吃啊、嗯，非常非常好吃，而且这个量是真的大，就感觉吃不完的感觉，就是那种。 是不是、啊、量超大啊、嗯这个？这个这个这个给我吧，你你你你你先拿。行，三万，谢谢。我也想吃这个的酸辣，它是番茄的酸辣，并不是说酸辣粉那个酸辣。对对对，它是番茄的那种辣啊。带那种麻麻的。们家没有了，来再加一份吧。你现在加好了给他了。给力。之前买过放对对对，他之前之前是方盒的啊，之前是封盒的。你敢不敢让我吃一口？来。 好我也在里面吃，真香！这个真好。嗯，那个顾左言他本身觉得，哎呀，你真的你出去吧，行不行？哎呀，烦死了都快！什么顾左言他？一天我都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啊！真的，完全听不懂都。嗯，一口了啊，我再来一口啊！我的妈！你敢不敢让我再来一口？吓死我了！你敢不敢让我再来一个啊？嗯、你嘴也太大了吧！来，吃完咱就下了啊！十九块九一箱六桶啊，宝宝们。 十九块九一箱六桶一号链接啊，三千的没有了，四千的没了，四千的没了，对，还可以练一下库存嘛啊，这个品过掉不讲了啊，宝宝们一号链接，实啊，我知道可以穿了，对练，只有细粉啊，对的对的对的，只有细粉啊，嗯、哎皮蛋辣眼睛，我的妈，皮蛋那是小众人群能接受，如果你们收到货你们觉得呛。 或者烧胃烧嘴都可以联系订单客服，咱们是给你，不要那个，直接收是你可以做凉条的，我都我卖的时候我一直都在说，不是说每个人都能承受的了，一口一个的啊。如果你非要跟我学一口一个，那你肯定是会有点呛嘴吧？因为我们我刚开始一口一个的也不行，也有点呛的啊。但是的话，我后来习惯了，后来习惯了还是觉得挺好吃，一口一个，对不对你知道吗？ 所以说，我能一口一个，但是不建议每个人都一口一个啊。然后的话，你们你们可以那什么，你可以，你要是觉得就是呛呀、啊，你不适合你吃啊，你可以联系订单客服给你赔付的啊。你老给我给我，哎呀，我就怕你老给我在这说，你说我咋现在咋给你处理？我连你的订单号我也不知道，你的地址我也不知道，电话号码我也不知道。你联系订单客服呗，宝儿、啊，你咱就是说、啊，你要不给我抖音上找我聊天也行、啊，我们有我们有客服在回复的、啊。你老搁这刷屏刷屏。 还说我不回复咋咋地的，我的妈！你说我咋给你处理售后啊？现在我咋给你处理？下班宝？现在都有人处理的啊！现在你去抖音上找我聊天就行了啊。<对>再说这个确实是不是说每个人都能收都能承受得了皮蛋的啊，宝宝，确实是这样的啊，因为它必它是无铅工艺的，但是它还是会有点呛的啊，还是会有点呛的，你要一口一个，确实会呛的啊。 你你要两条是绝对不会的啊！感谢兔兔，感谢兔兔啊！鸡爪涨价了吗？鸡爪没有涨价呀，鸡爪还是四十九块九啊！项链反了啊，故意的，宝宝，故意的。口味不同而已，我喜欢皮蛋，对的。嗯，我也喜欢皮蛋。嗯 因为这个东西确实是，嗯，小众不是说对众口难调的东西啊，你就再好吃再好吃的东西，还是有人会觉得哎不好吃怎么样的，对不对？众口难调的啊，嗯。真好吃的！别的主播派你来黑你的，说实话哈、啊，宝宝们，我刚来抖音。